各位弟兄姐妹，本主日是乙年常年期第十主日。本主日弥撒的读经依创世纪，描述人类原主父母做了撒旦魔鬼的同谋者而犯了原罪。原罪的后果果然立竿见影，让人质疑问是非过，彼此推诿，甚至忍心把错误推向自己成为骨中骨肉中肉的女人身上。最后天主诅咒罪的源头，也就是那幻化成蛇模蛇样的魔鬼。天主说，因你做的这事，你在一切畜生和野兽中是最可咒骂的。随后天主宣告了魔鬼将与这位女人对立，我要把仇恨放在你和女人，你的后裔和她的后裔之间，她的后裔要踏碎你的头颅，你要伤害她的脚跟。天主的这个宣告正是有关耶稣来临的第一个宣告，因为耶稣就是这位女人的后裔，她是天主口中要来踏碎魔鬼头颅的那位女人的后裔。因此耶稣绝非魔鬼的同谋者，相反地，他将以那爱我们到底的爱情作为武器来踏碎魔鬼的头颅，他更要以自己的死亡与复活来战胜魔鬼，而将我们从永死当中拉拔出来，与他一起出死入生。然后在本主日弥撒的马古福音里，法利赛人与经师却是愚昧地、无知地指控耶稣是魔王贝尔泽布的同谋者，其目的无非就是要让人对耶稣的全能产生误解，误认耶稣就是借着魔王的力量来驱魔的。这些反对耶稣的人反而着着实实地接受了魔鬼的诱惑，成了魔鬼反对耶稣的工具，做了他的同谋者却不自知。对耶稣来说，要去反驳魔鬼同谋者的指控是很容易的，因为这些无理的控诉根本不合乎逻辑。面对这些指控，耶稣用逻辑性的问题询问他们说，撒旦怎能驱逐撒旦呢？接着耶稣顺着事理的逻辑继续指出这个指控的荒谬性。假如一个国家自相纷争，那国就必灭亡；假如一个家庭若自相纷争，那个家庭也必将破碎。倘若撒旦起来自相攻击纷争，也就站立不住，必要自驱毁灭了。在以逻辑思辨推翻鬼打鬼的指控之后，耶稣更进一步翻转情势，并趁此机会宣告他将要战胜魔鬼。他说，没有人能够闯进一个壮士的家抢劫他的财物，除非先把那个壮士捆绑起来，才能抢劫他的家。这正是宣告了耶稣将以自己的死亡来翻转我们的死亡，以他的复活来毁灭以及瓦解那握有死亡权势者魔鬼的王国，而将我们从死亡国度当中解救释放出来。最后耶稣更是指出那些控诉者脑中所存有的恶念以及心中所存有的恶意，根本就是亵渎以及相反圣神，而谁若亵渎了圣神，就永远得不到赦免，而且是犯了一个永久的罪。借此耶稣也等同宣告自己驱魔的全能是来自于圣神，这圣神是当耶稣受洗时降临在他身上的圣神，
这同一的圣神催促耶稣进入旷野接受撒旦的试探，这圣神也带领耶稣去接触社会上的边缘人、政治上的受害者、宗教上的不洁者。这圣神也要引领耶稣一步一步地走向死地，在十字架上绝望的呼喊出：我的天主，我的天主，你为什么舍弃了我？什么？有没有搞错啊？这怎么会是圣神的带领与全能呢？圣神不是要带领人远离诱惑吗？圣神不是要引导人远离不洁吗？圣神不是要让我们在社会上步步高升，在政治上获得权力吗？圣神不是该引领我们趋吉避凶，断开绝望与死亡之地吗？这样的带领不是才符合圣神的全能吗？怎么耶稣的行动却是全然反其道而行？哎，奇怪了，难怪在法利赛人和经师指控耶稣是借魔王驱魔之前，就连他的亲戚看见他的作为都感到非常不解，非常惊讶，因为从他们眼光看来，耶稣的做法不合乎他们的理性，也不合乎社会的价值判断。他对人，而尤其是对病人和罪人的关怀义无反顾，甚至达到废寝忘食。因此他们说他疯了，他疯了。是的，弟兄姐妹们，在一个倒转了的世界里，那些直立的人反而会被认为是活在倒转世界的人。在一个颠倒是非的世界里，那些正直的人反而会被认为是头脑不正常的人。在一个没有理想的世界里，坚持理想的人反而会被认为是过分天真的人。在一个被仇恨控制的世界里，渴望展现慈悲的人反而会被认为是不识时务的人。正因为如此，所以当主耶稣来的时候，就很难避免人家说他是癫狂的疯子。是啊，弟兄姐妹们，耶稣确实是癫狂的疯子。他渴望与社会边缘人士一起吃饭，他接纳妓女，接纳罪妇，他接触麻风病人。如果是在今日，他会与你每天去上学或工作途中所遇见却不屑一顾的游民一起谈心，并与他们一起露宿街头公园。他会邀请你在黄昏时分下课或下班途中所遇见却掩鼻而过的那些踽踽独行翻找垃圾桶的老人家去吃一顿晚餐。他也会接触以及安慰你在下意识里避之唯恐不及的艾滋病患。因此难怪耶路撒冷那些所谓的正常人士会控诉耶稣说他身上附着贝尔泽布魔王，用我们今天话来说就是他撞邪了。如果不是撞邪，怎么会如此癫狂？是的，在一个颠倒的世界里，那些凭圣神行事的人往往会被认为是癫狂撞邪的人。2016年曾经上映了一部动人肺腑的传记电影《爱无止境》，德兰修女，其所讲述的就是一位用生命去模拟耶稣的疯狂，凭圣神的带领
去行事为人的另一个疯子的故事。这部电影尝试去揭露加尔各答德兰修女不为人知的内在生命，特别是当她在面对高墙时的挣扎、痛苦与孤寂，同时也描述她如何在圣神的引领下让高墙倒下，而疯狂地做了一个永不反悔的爱的决定，决定决心对穷苦人中的穷苦人展现耶稣的心肠与爱情。在圣德兰修女所创立的仁爱传教修女会，每个会院里的十字架旁都刻画着耶稣在十字架上的渴望：我渴。是啊，弟兄姐妹们，德兰修女渴望耶稣的疯狂成为他的疯狂，他更渴望耶稣的渴望能够成为他的渴望。这渴望甚至让他说出：假如有一天获封圣人，我将肯定是代表晦暗的那一个，我会长期缺席于天堂，因为我会为地球上活在黑暗中的人，我会去为他们点灯。这是何等疯狂的善愿啊！圣德兰修女成为像耶稣一样的疯子，承信了天主的旨意，所以她成为耶稣在今天福音中所说的我的兄弟姐妹和母亲。换句话说，她成了耶稣的真亲属。是的，这就是耶稣所定义的属于他的真亲属。当耶稣那些认为他疯了的亲戚们拉着他的母亲来到他所在的屋子外面，托人去叫他的时候，那些围坐耶稣身边正听他宣讲的人向耶稣说：你看，你的母亲和你的兄弟在外面找你呢。听听耶稣怎么回答的。耶稣回答说：谁是我的母亲？谁是我的兄弟？随后他环视坐在他身边的人们说：你们看，这些人就是我的母亲，我的兄弟。那奉行天主旨意的，他就是我的兄弟姐妹和母亲。耶稣的这个回答或许常令我们感到困惑，认为耶稣怎么会这么漠视他的母亲和亲戚呢？事实上，耶稣的回答一方面是要显示出他愿意抛下亲人的羁绊，而将自己完全奉献于他的职务，全心全意致力于天父旨意的完成与实现；另一方面则是借着这个机会让众人理解属于天国及耶稣家庭里的人们彼此之间的人际关系。在属于天国及耶稣家庭里的成员所批，我们知道有十二位，这十二个人就是一个非常奇妙的组合。伯多禄和安德勒等等人是加里勒亚淳朴愚钝的渔夫，马窦呢，他是为罗马帝国征税，机关算尽，聪明绝顶的税吏，而他的税官就在加里勒亚沿海，因此伯多禄等人应该非常认识这名令人厌恶、恶名昭彰的税吏。在这十二人中，嘿嘿，还有一个奋锐党徒，热诚者西满。而奋锐党则是准备要推翻罗马政权的革命党。看啊，弟兄们姐妹们，这么一群志完全不同、道完全不合的人们，耶稣却称这些人是我的母亲、我的兄弟。所以到底是什么因素竟然能够把这么一群志向不相为谋、
道路毫无交集的人们聚集起来，成为天国与耶稣家庭里的真亲属呢？在今天的福音里，耶稣为我们指出了成为天国及耶稣真亲属的关键要素。他说，那奉行天主旨意的，他就是我的兄弟姐妹和母亲。是啊，在原生家庭里，靠的是血缘关系而把家人联系在一起，但是在天国以及耶稣的家庭里，则是以天父的旨意将大家联系在一起。因此，淳朴愚钝的渔夫可以与令人讨厌机关算尽的税吏一起跟随耶稣，而服侍罗马政权的税吏也可以和准备推翻罗马帝国的革命党人一起成为耶稣的门徒。今日基督徒的身份背景也绝对不遑多让，在相信耶稣的人群当中，一定有杀人犯，有强盗，有哲学家，有科学家，有医生，有工人，不同党派的政客，一般普通人，吸毒的人，作奸犯科的人，什么样的人都有。可是当我们一起来到耶稣跟前的时候，当我们奉行天主的旨意的时候，我们就变成了一家人。弟兄姐妹们，真是啊，当我们真心愿意遵行天主的旨意的时候，那么所有阻碍彼此成为家人的隔阂就都将消失。不管你属哪一个种族，不管你属哪一个国家，不管你属哪一个颜色，不管你属哪一个政党，不管你接受的教育程度如何，不管你是哪一类人，只要诚心天主的旨意，我们就可以彼此重生，并成为天国及耶稣家庭里的真亲属。而这便是耶稣赏赐给那些相信他并诚心他旨意人的至高荣福啊。圣母玛利亚，是的，圣母玛利亚正是这个耶稣家庭里领受了荣福中无上荣福的人。耶稣那句奉行天主旨意的，他就是我的兄弟姐妹和母亲，这句话正是耶稣给予圣母的最高肯定以及最完美的赞美。他不只表达出圣母与耶稣母子血肉相连的关系，更指出他们彼此之间因着遵行天主旨意而拥有超性化的亲属关系。圣母圆满地活出了诚心天主旨意的最佳典范。在领报的时候，从圣母的回应中，我们看到圣母以绝无仅有的方式聆听了天主的旨意，也因此他可以不私自为自己留下任何天主所赐予他的种种恩宠，甚至连九月怀胎的儿子也都可以给予世界。当天使向他宣告天主子将降生成人的时候，他虽然害怕，但他仍然注意地反复思索地并敞开心灵地聆听这个旨意。所以即使他四周围所有的人都可能因为疑虑和害怕而对这项奥秘的邀请说不的时候，他却是会注意聆听天主的旨意。他聆听天主旨意的方式是如此的完美，所以他可以不被恐惧所左右，而在完全的真自由当中这样回答说，看，我是上主的婢女，愿照你的话成就于我吧。因此从怀孕到生产，甚至最后到达加瓦略山，圣母始终不改其志，
疯狂地成就了天主的旨意，完成了最圆满的奉献。弟兄姐妹们，耶稣为服从天父旨意而疯狂，圣母为成行主旨而疯狂，而加尔各答的圣德兰修女也为了主耶稣而疯狂。那你呢？你呢？想一想，你愿意成为一个为主耶稣而疯狂的人吗？阿们。